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又来 Costco 半日游，先看一眼油价，比前些日子便宜了不少，不错不错。接下来继续实践 Costco 好物开箱，大家一起来看看吧。LED 支行吊灯灯泡一组六个，功率等同于40瓦的普通暖色灯泡，底座规格是111，使用寿命13年。这款灯泡的亮点，一是便宜，二是佩戴六个标准的1/26转换底座，所以可以安装在两种底座上。智能变色 LED A19 灯泡一组四只，这个灯泡真的是太酷了。优点是它会变颜色，真正的彩虹灯泡。缺点就是安装下载程序过程有点麻烦。灯泡打开后是自然白光，要改变颜色需要 WiFi 连接和下载专用的 APP， 通过 APP 可在手机或者平板上控制颜色。操作过程有点麻烦，适合节假日或者开 party 用，家里有娃，这种高科技就交给小朋友吧。15英寸的 LED 吸顶灯，色调可调，要更改色温，只需在5秒内将电灯开关拨动2次，即可享受您喜欢的灯光。这款灯设计时尚而纤薄，厚度只有 1.25 英寸，平均使用寿命5万小时。周六看到邮件通知有折扣，赶紧去搬了回来。安装有点复杂，具体的安装过程请大家关注后续安装视频。可调光 LED 集成吸顶灯，直径13英寸，采用嵌入式安装，预设3种颜色，有暖色调、自然光和冷色调的白色。简单的打开和关上开关就能实现颜色的切换，平均使用寿命5万小时。这款灯具体的安装过程也请大家关注后续安装视频。科克兰高性能空气过滤网一组4件，尺寸16×25×1英寸，适用于大多数炉子。这款过滤网比 Costco 店内 3M 品牌的要便宜不少。天气变凉了，到了开暖气的季节，大家要记得定期更换过滤网。 USB A 加 C 新型电源插座一组2件，该插座包含2个标准的传统交流电源插口，还有2个能快速充电的 USB A 和 USB C 端口。这2个端口都通过了相关行业的安全认证，可放心给电子产品充电。蜂蜜坚果麦片一组2盒，总计1.51千克，麦片成分有全麦燕麦、蜂蜜、糖浆、糖、玉米淀粉和杏仁粉等。在北美，麦片配上一杯牛奶就变成一份常吃的简易早餐。老豆腐1箱4盒，每盒400克。豆腐特别紧实，很容易煎成金黄色，用来煎着吃、涮火锅、炖粉条都很棒。每箱7.49块，尽管没有特价，算下来还是挺实惠的。Tim Horton 罐装鸡肉意面汤一组6罐，里面有鸡肉、贝壳意大利面、胡萝卜、红辣椒和豌豆，汤不浓，但是味道不错。户外活动时喝上这样一罐汤，感觉会很棒。每次露营时都带上几罐，小朋友的最爱。加拿大产的沙丁鱼罐头一组8盒，每盒200克。这种鱼罐头口味特别清淡，
喜欢吃辣的或者咸的朋友可重新加工一下。目前12.49一组，平均每盒1.56，性价比还是挺高的。不过味道嘛，就呵呵了，下次还是不要轻易尝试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有收获的朋友请您帮我点个赞，记得订阅转发我的频道。您如果有任何问题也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